要稍微讲一下这堂课的那个课程内容的安排啦，还有大家比较关心的那个作业的部分。对，所以另外一张就是教学进度表。那原则上我们会按照上面的进度来进行，所以你就可以知道每一周要做什么事情。那因为我们这堂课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，对吧？它会出现3个英文字母。这个之后我们会做介绍。就是我们教学的方式其实有蛮大一部分是用 PBL 的，就是问题为基础的学习，有没有？简单来说就是以问题讨论的方式来进行的啦。那扣紧我们的那个生命反思，有没有？所以我们要反思的问题，基本上都是跟你生命有关的。那至于是哪些问题，到时候我们会再跟大家说明。对，那主要的话，就是因为讨论的时候很重要。所以建议大家讨论的时候不要一直翘课啦，因为你翘了太多讨论课，你再回来的时候就会发现你是另外一个世界的人。对，因为人家都已经反思完生命了嘛，都向上提升了，结果你只得到了翘课的那个空虚的快乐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那个课程说明的部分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那主要的话，在第1行后面啊，就是配合问题引导的方向，问题导向的方式来做小组讨论。那后面这个大家可以自行参考。那课程目标也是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啦。对，那只有第1点是蛮重要，就我们开设这门课，其实是希望培养同学能够独立思考跟批判的能力啦。那这个相关的议题之后会讨论，就其实你也可以开始去思考啦，就是你看到的世界是真实的世界吗？或你所接收到的讯息带给你的是真的讯息吗？最近不是那个午觉人生很红吗？对吧？那其实除了当事人知道事情真相以外，我们都是透过媒体来知道的嘛。那媒体都有媒体的角度，但它给你的角度是真实的嘛？或者说有很多各种的事件，那我们怎么样去获得所谓真相的一个真实的真相啊？这个是可以去思考的啊。所以同样的啦，就是我觉得如果你已经是大学生了嘛，就是尽量不要就是人云亦云嘛，就人家跟你讲哦这个人很坏嘛，跟你讲说啊这同学都坏透了，然后你根本不认识那个同学，可是你就觉得那个同学真是坏透了。然后你的其他朋友来问你的时候，那个人怎么样？其实你根本不认识，可是你就之前有人跟你说过，于是你就说他好像很不好，对吧？你已经手下留情之类的。但其实你这样做，就是你没有真正了解，尽量的不要去做一些评判，或者说你要培养自己能够独立思考跟判断的能力啦，这个会比较好。对于你以后就是进入社会的话，其实是蛮重要的一个能力。那接着我们看一下大家比较关心的作业跟评量标准啦，这个就关系到你是否要回家开电脑的问题，对吧？赶快开电脑，作业太多，开电脑，然后点选那个选课画面有没有？啊，猛按退选，一直退不掉，好之类的。那我们看一下作业的部分，作业分成2个部分啊，一个是个人作业，然后一个是小组作业。我们从比较简单的小组作业来说，小组作业只有1个啦，就是期末的时候，我们会希望大家以我们课程上所上过的预言，或是我们所讨论过的一些跟生活、生命或社会有关的议题，然后你做一个呈现这样子。那我们小组都会采取就是跨系分组的方式啦，所以到时候你们可以选择各种方式，你要作曲啦、作词啦、演话剧啦，然后还是要搭个舞台啊，或是你要演个傀儡戏啊，跳个舞啊，唱个歌啊什么之类的，或是拍个纪录片啊，反正就是到时候你们小组可以自己去就是讨论啊。那为什么设计这个作业？如果修过阿豪的课就会知道，我每一堂的最后都是这种作业，太无聊了，对啊，就是我觉得啦。其实你在通识里面学到的这些东西有没有？就是其实都可以成为你之后艺术创作的一个来源啊。很多寓言故事，那你做一个改变，或者它里面的一些观念，你把它做一个转化，那
你以后的创作来源就会更多这样子，更多元啊。那怎么样能够把你读到的故事或文本或观念，然后转变成为你可以创作的一个表现？那我觉得在这个过程中，就是我们期末作业的过程，你可以去练习一下。那你也可以在讨论的过程，就是看到或是知道，别的系的人是怎么样的想法，就跟我们这个系完全不一样的想法，就是作业设计的一个原始目的啦。好，这占了30%，然后另外个人作业的部分，就是我们会写4篇的那个反思学习单。对，那这个到时候就是我们课堂上有4个单元嘛，我们会讲一些寓言故事。那希望同学就是听完了寓言故事以后，就是学着开始思考，因为我们主要是要做反思啦，所以你要学着去提问，然后学着去思考。然后另外的那个反思学习单会配合我们的那个 PDL， 就是下一周的 PDL 的时候来做一些，就是你需要回去延伸阅读的部分。对，那这个到时候详细的操作方式，就是加退学确定以后会跟大家说明这样子。好，这是每篇5分，所以就是20分啦。这是你就是4个单元上完以后，你就会完成的，应该没什么问题。然后另外一个是需要同学去课程网页上面做一个讨论，然后后面那个专题演讲呢，请删掉，因为我们后来没有请专题演讲，没有钱，好，没有那个就是直接在网页上做回馈与讨论，就是5则这样子。那这是比较自由的讨论啦，主要就是让同学就是能够去网页上面，然后跟你们一起修课或小组的做一个回忆这样子。那这个1篇是3分啦，当然你写越多我们会加分啦，后面有就是多写1篇加总分的0.5。本来要设上限有没有？以10分为限，但是我后来不相信会有人写个10篇20篇的。如果你有那个毅力有没有？那我们也是加给你没关系。好，那之后就是寓言文学，因为我们是属于语文类的嘛，对吧？我们除了要反思以外，还要有语文类的内容啊，所以我们会到时候会教同学怎么写寓言啊。对，那这个也是蛮重要的，就是现在的社会不是很强调那个说故事的能力吗？或是叙事的能力。那到时候也有一些书也可以推荐给同学看，我觉得这个是很重要的能力啦。你去看最近不是越来越多广告嘛，信用卡广告，对吧？然后他去讲那个一个母亲飞来飞去的故事，跟信用卡一点都没有关系。又不是房仲业的，他去讲那个有婴儿房的故事，对吧？或者是说卖车子的，对吧？他用卖机车的，有没有？最近不是也很红？他就是都用故事的方式。那大家会被故事所吸引，然后你就会想知道，这到底是什么？那你就会对那个很有印象。那如果只是传统的广告，对吧？告诉你这个房子有多好，这个中介有多么有诚信，可是你只知道好像是这样，但他没有故事去说服你，所以它的说服力是比较低的。所以尤其是艺术创作啦，我觉得你们以后都是用不同的媒介在说故事嘛。你音乐系就是用音乐的音符在说故事啦，那戏剧系的就更清楚了。那怎么把故事说的让人家就是很动听、很吸引人，人家愿意去看？那我觉得这就是很重要的一个能力。那寓言里面，其实它就是教你怎么说故事啦，就是它很短，可你看完以后，你就会觉得哇，就是很好，觉得很有感触这样子。那个是有一些方法跟技巧，那到时候会跟同学介绍。然后期末的时候，就是会希望同学要写出一篇自己的寓言故事。对，有啊，因为我开寓言文学已经是第3学期了，所以每一学期都有同学写得蛮好的，所以你完全看不出他是同学写的，你以为他是了不起的作家写的之类的。对，那这个到时候会在期末的时候要同学交1篇。对，那就是占了15%，在12月20以前，我们是上传到课程网页上。那你也可以在课程网页看到其他同学的创作，这样做一个比较。对，好，那最后一个就是有10%的是那个个人生命反思的部分。对，那这个也是在12月20，也是上传到网页上面。那这个个人生命反思的形式是比较自由的啦。对，你可以用图片啊、PPT 啦，或是说文字啊都可以。那这个到时候我们也会
跟大家说明说那个个人生命反思要怎么写。就基本上你们大家都活了20几年嘛，应该没有10几年了吧？好，都活了20几年，对，那在这20几年当中，你是不是有一些重大的事情、重大的抉择，或是你有没有去思考过你的人生为什么会处在现在这个状态里面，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？那你之后要往哪边去，你有没有想清楚了？那其实透过那个你对之前你生命历程的一个反思，还有你几个重大人生抉择，或是造成你人格上重大转变的关键，去做一个再检视、再思考，那你会比较知道你现在是什么样的人，还有你未来要追寻的是什么。那我们这个作业的设计，只是要让大家去回顾一下你的那个前1/5人生，应该很好吧？就要活到100岁，好之类的。那这个到时候会跟大家说怎么写啦。原则上那个也是不会很困难，因为是你写你自己的事嘛，你愿意思考到多深刻是你自己思考的。嘿，好，这个是个人作业的部分。那最后就是学习跟讨论态度啦，对吧？这个的话就是综合出席状况，还有交作业，还有我们小组讨论的参与情况，那占了10%。好，以上是作业的部分。接着我们就看背面这里18周的教学进度，就是第1周已经要过完啦。第2周我们说明一下预言的一个概况，这样子。那第3周教大家怎么去读预言，还有你要怎么样把预言做一些诠释的方式。然后第4周的话，就是我们会稍微简单介绍一下所谓 PBL 的操作到底是什么，还有就是小组在讨论的时候有哪些事情是需要去做的。对，那简单介绍一下，大家不是都有那个知道那个 SARS 吗？对吧？然后现在不又出现那个什么末日病毒之类的，就是抗生素都没有效的那个什么什么开头的那个病毒嘛。那像那个 PBL 之所以被重视，被台湾所重视啊，就是在 SARS 的时候，那时候不是和平医院封院嘛，然后阿红有好几个学生刚好在里面做护士这样子，他还打电话给我，对，他说老师我被关在和平医院里啊，真的吗？对啊，他说他很无聊，要打电话聊天，我说好啊，然后就讲一些他以前，因为以前阿红在教护专嘛，台南护专这样子，对，那个他们 PBL 是那时候 SARS 的时候啦，不是因为那个病毒是之前没有发生过的，所以各种的医学上面不晓得这个病是怎么传染，要怎么治疗，它到底是什么样的病毒啊，所以他们就用那个问题导向的方式来做讨论嘛。那在那个过程当中，医学科系的就发现那个 PBL 的讨论是很有用的。简单来说啦，举例来说，就他们要解决 SARS 是怎么传染的，然后他们就把大家找来开会嘛。我们今天要讨论的问题就是 SARS 这个病到底怎么传染，然后大家就根据他看到的、观察到的或他想到的，大家就提出来，然后都写下来。然后接着就一个一个去解决我觉得它应该是飞沫传染，然后你有没有观察到什么证据，或是大家讨论完以后觉得它好像是，然后接下来我们要怎么证明它是飞沫传染，然后就拟定了一些策略，然后出去观察啦。就他们封了那个医院嘛，等到封完医院以后，他们就知道 SARS 这个病到底是怎么回事了嘛。那或者说现在有一些已经发病的，那我们要怎么治疗它？因为之前没有治疗过嘛，所以我们可能用什么药物会得到什么，然后用另外一个药物会得到什么。他们就是用一个要解决问题的方式，然后用各种的方法去讨论各种可能性，然后去逐步的把那个问题解决掉。那这就是我们 PBL 的那个精神啊。当然，它用在医学上是很好用的啦。就今天明明就有一个病，我要治好它，所以我要想办法治好它。但是如果用在文史学科上面嘛，今天我们有一个议题要讨论。但是你就算不解决那个议题，有没有？你还是很开心的上课去吃午餐嘛？对，所以，但是重点不在于是否解决那个议题啦，而是希望大家在过程中学会如何去思考问题，还有如何去针对一个问题去解决，想出一些解决方案，或是增加你的那个思考能力。就比如说我们今天要讨论那个小孩是不是要去告发家长啦？比如家长偷了摩托车，有没有？
然后你是不是知道你爸爸偷摩托车以后，你要去告发他大义灭亲吗？那可能有人就会觉得要，有人就会觉得不要。那你觉得要是为什么？觉得不要是为什么？一定有你心中的一些想法。那透过小组讨论，其实你就可以去比较激荡一些不一样的想法。那也可以让你的思考比较深刻。那这个是我们设计 PBL 的时候，希望大家学到的啦。那这个方法其实，如果你学会了，对你以后去职场工作很有帮助。就是现在都是在学校嘛，就老师说要教什么我就学什么，老师说要教5篇我就写5篇，对吧？从来没想过我为什么要写5篇。但是等你以后去职场的时候就不会这样。就是比如说他今天要解决一个问题，比如剧社系的啦，今天我就是要在2小时之内出现一个什么样的舞台，可是我们现在材料就只有这些，那他不管，就是2小时之内要弄出我要的，那你就要去想办法解决这个问题，你不能说这个资源不够，所以我做不出来，那就回家不用工作了，对，或者说你以后出去接一个 case 或接一个企划案，然后临时发生了什么突发状况，你就必须要想办法解决那个问题。所以基本上解决问题的能力其实是人很重要的能力啦。就如果你能够培养解决问题的能力，对，那就没有问题了。比如说我们课堂上就好多问题，好不好？期末还要做个呈现，这好大的问题。作业那么多，好大的问题。所以你就要思考，你能不能解决这些作业问题，然后才决定要不要选这堂课。所以那个讨论的部分是希望大家学会那个思考方式啦。那至于过程的话，大家体验过以后，应该多少能够培养一下思考的能力。这样好。那之后第5周我们就是跨领域学习周，这个配合学校的课程。然后之后的话，我们就是分别4个主题。第6周、第7周是一个主题，就讨论那个成见的问题，就是成见障壁跟如何突破的问题。然后第8、第9周是讨论那个是非判断跟生命抉择的问题，就刚刚说的啦，就是你爸爸偷了东西，你要不要举发他？或者你小孩杀了人，你要不要把他送去警察局？那这有很多抉择的问题，那一定有你抉择的一个思考点啊。好，那之后的话，我们第10周会教大家怎么写预言，然后顺便在课堂上练习一篇小小的预言，就是改写一下。那之后大家可以回去开始写你期末的那一篇预言啊。好。然后11周、12周是第3个单元，就是危机处理的问题，对吧？那危机处理现在也有很明显的例子啊，就是那个空心菜、高丽菜佐证塔的问题，对吧？花博的那个为什么会变得这么延烧这么大？因为他第一时间的危机处理没有处理好，然后为什么选择没有处理？那就是他自己，就是他们那个团队的想法，可能跟我们一般人不一样嘛。那这个我们不讨论，大家可以从社会上看到很多的问题。那有时候你生命进入了一个困境，那你要怎么去解决它？其实，在寓言故事里也有讲了很多的观念，是蛮有用的啦。好，那第13周跟12、13周是我们到哪里去了？写错了啊，不管它。那个13、14是人际关系跟那个说服艺术的问题，就是沟通表达的问题啦。那这个也是蛮重要的，到时候有一些议题可以讨论。然后之后的话，15、16周就是我们来分享一下，就是同学写的那个寓言创作。对，那我们也是利用半讨论的方式啦。对，所以同学寓言创作还是写好一点，因为到时候你的寓言就会出现在上面了。然后名字也要公布了，多刺激啊！对，我们 TA 2位也会写一篇给大家看嘛。对，就是寓言，然后你可以去看一下，同样是修了这堂课，同样读了这些文本，那人家寓言怎么写的那么有深度？那有的同学寓言就是写的很有个人特色。对，那请不要去那个叫什么？网络上随便抓一篇寓言下来，以为老师永远不会发现。尤其你抓外国寓言，基本上我们都会发现啊，对，我们会默默的把它打掉。我们不会特别的在公开场合说同学你这一篇是抄的，对，但我们一定会问一个问题，就同学这一篇确实是你写的吗？这是他最后的机会，好不好？对，这发生过一次啊，就是在972的时候，就有同学他抄了那个
那个叫什么进化论的那个达尔文的一个预言。好，那其实我觉得你写得好或写得坏是另外一回事，但我们希望的是你练习写一下寓言故事。这个我们好像在很多场合都说了，就是艺术大学的学生，你有去找工作，然后面试的时候，你要用什么方式去面试呢？好，那最后的话，我们有17周跟18周，那17周我们就做那个预言的，就是各小组的期末的呈现啦。那如果时间不够，我们还有18周也可以。那18周最后再做一个总结，这样子，对吧？10分轻松的一个课，只讨论了4个主题，对吧？写了1篇预言，还有一个小组作业，然后学期就结束了。中间没有放任何假，真是10分遗憾。好，那之后阅读书目，这个给大家参考。我们下次正式上课的时候再多介绍一些。那下面的话有一些联络方式，就是阿红的联络方式、研究室的位置，然后还有小拉的，然后那个香云，还有我们那个网页助理倩姿的联络方式。那之后就是比如说你要登录网页没办法登录，那就可以写 mail 给那个倩姿，他会帮大家解决。然后另外，如果你有上课上的问题，比如说就是不是很想要跟阿红说啦，怕会留下不好印象之类的，那你就可以跟2位 TA 说，看你比较喜欢。我们之后会把全班分成2大队啦，就是一队是小拉那边，一队是香云那边，这样他们才可以充分的照顾每位同学的。那到时候你就找你们那一队的 TA， 然后跟他保持联系，你有什么问题啊，休课啦或请假啦。还有或是作业上的问题，随时都跟 TA 保持联络。那 TA 也会去，就是他所照顾的那30个同学，他也会带你们做课后的那个阅读或讨论之类的。对，大体上是这样的一个安排。好，这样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呢？都没有问题嘛？有问题以后随时提出啦。对，那我们接着就是把时间交给那个2位 TA 哦。那我们一开始的话，先做一些自我介绍啦，就是你们可以相互认识一下，然后也可以认识一下 TA 这样。那我们下周开始就会正式讲那个